赵赤嘴，你命中犯桃花呀！想吃不想？想想想想。点肚啊！这是对俺两个赤裸裸的侮辱，不吃。你想吃咋了？肚儿，赵赤嘴，你要明是非，知善恶，辨美丑，懂廉耻，请正确树立我大壮厨艺的价值观，不吃。现在我永远都是你的人。不吃，不吃拿走。我再好不负责任，走，出门去。大家好，我是大壮，今天做个翻滚吧肘子。现在见我的刮胡子头了吗？没见。刮胡子，简单清晰。还是年轻的。大老板，过来。过去。来。第一波铁骨做个配菜，现在你刀工出神入化，威武霸气，真是让你多吃两块。马屁精，咋说话的？隔壁老王的烤肉眼睛缸里头，李寡妇家的鹅蛋缸里头，现在我才不知道有事啊！你不叫的多了。勾勾方方涂抹均匀，入味不入味保鲜膜先密封，瓜皮风干，你看啥的看，烧火去啊！那一天了，终于轮到我展示了，放心吧，对，不让我操心。来来来，我烧火画面没干了，后期给他删了。现在火烧的咋样？非常的哇塞！天这么热，你搁这看火，别说我不为你考虑。我这太阳下着雨，凉快不凉快？现在你真聪明，那是必须的。那我问问你，龙王是不是海鲜？我怕是不是有点多了？再烤35分钟出炉，火看好。烤肉配大葱开怼，你烤的还能成什么样？你都不说你火烧的不中，你烤的不中，你火烧的不中。大葱的味儿。是不是海鲜？一份不要脸！大大大！老婶儿，多少钱呀？99，你好吃嘴的账，慢点！你都给我坑我，坑我见人一面又吃肉看肉，买啥也给我占！别生气，别生气，说。今儿给你做个点心菜，不辣也不行。徒儿，食材展示。这是一块50年的老腊肉，腰别粉色大板瘦，脚踏38门鱼细，净带铁质金项链。他最近爱上了兵法。呀哈哈！我这都火了，火了！大家好，我是大壮，今天给好吃的做一道沙坑牛排，拉上一刀，分子，顶把凉水。牛排下锅，去腥三件套，夹子往里倒。哎，肉老远洗洗，不洗。拉拉上空人大沙头热，一天不喝一回死，啥来啥你不干。今儿我的话又多了，啥吵吵？开门汁儿，倒入椰汁儿。啊，上坑入座，数也数字数掉，葱姜红枣。
把格子扛里子，盖上盖。啥时候说呀、啊？一百个币做完，他都说了。你是来挣我钱的吧？是，打我。现在这个录像啊，没得安静。大壮，小小，今儿来接啥的呀？今天戒严，家里有盐吗？有，等着。能不能让我玩一下？问可以，先把电费交了。那我还是不做了。小小盐来了。哎，好多盐啊！咱的盐都是批发的，回家尽管吃啊！我看你们总办事了。出国啥时候交燃气？等住嘛！盐几斤未等胡椒粉调个味儿，来点葱花儿。中午的吃吧。现在为啥不中午的喝了呀？人家不要喝了呀。那我渴咋办？喝汤。牛排还得吃这带膘的。骨肉分离啊！县长，能不能叫同学先关节再吃？人家同学吃草，你同学吃肉，说明肉做的香。吃吧，来个王八盖子。县长，这汤也说不出来啥味儿来，叫我尝尝。乖乖的，营养都在汤里了，你怼吧。来点酒花夹住。腿儿还不入戏啊。不发烧限制，我不就让你做个开水白菜，至于离家出走？你这是让我做开水白菜的，这可是国宴十大名菜之一啊。你不是把粉条俩字刻在我脸上了？现在你试试试。不是啊，不是正合这么冷的天回家约会。走了。现在咱可给他发了工资了，咱不能让他歇住呀。你说的有点道理啊。这俩货真是我周扒皮。说啥的呀？回家干活。回家。朋友们，今天做个开水白菜。如果没有饭吃，麻烦给大壮点个小爱心。点个屁呀、啊！现在扣工资，扣工资，淡定，看他以后的表现。看看，把鸡胸肉、鸭胸肉剔下来，吊汤用。好吃嘴，点火，收到。凉水下锅，确定三件套，台子不能少。炒好水的肉块一定要用温水清洗。生姜小葱，这一锅汤是关键，起码要吊六个小时以上。把这鸭胸肉剁成沫沫，剁的越碎越好。这油呀，撇的是越净越好。你这是干啥的？抽烟机。炖了六个小时，把肉渣捞出来。倒点放凉的肉汤，把肉泥搅拌搅拌。不，我是你左手，你的事儿真多，净水没放进去。这肉和成这咋吃嘞？这是叫你吃来，这是吊汤用的。浓郁的高汤能不能变清汤，就看它了。先舀一勺。吊高汤一定要大火，猛攻。高汤过滤第一遍，水滚再掉第二遍。你弄成弄不成？你弄吗？第二遍用西部过滤，这是掉的第三遍汤。现在不会翻车吧？肯定翻不了。哎，肯定的，你咋不肯练呢？再次过滤。汤清澈了很多了，漂亮。下边把白菜吊上火，淋上原汤，水滚上笼15分，
一点点盐调味儿。所以说哪味儿吧，你俩忙着一天了，就做了白菜。你个拿手机，你懂得啥呀？先生，他最近的话可是有点多呀，春节讨他奖金，哪味儿。就是那个味儿啊。好吃嘴，吃出啥味儿呀？我就从来没吃过真好吃的白菜。这我也尝。这还是原汤好呀，白菜吃出才有味儿。你俩慢慢吃吧，我下班了啊。回家吧。走走回家就跟我回家，不是想吃嘴肉。把你的心放到你的胃里，我大壮都是饿死，我也不吃你的肉。跟我回家。现这是啥呀？八二年的，是不是拉皮呀、啊？对头，尝尝。现这真暖。这一瓶十八万，你刚才喝了一两半，刷卡现金还是去烧火？烧火，肉放这儿，烧吧，简单清晰，开始分割。哎呀，精巴亮，看，亮水下锅。血腥蒜泥菜子不能少。大家好，我是大壮，今天给好吃的做一道醋焖牛蹄牛尾，去好腥的牛蹄牛尾捞出来。老子活不住了，你说什么？简单去腥嘛，再给老子煮两块钱行。大火对开。好吃嘴，葡萄汁喝出啥味儿呀？滚！打去副本。整天冲个老爸玩意就是把盒菜籽油肉肉下锅，煸炒一下，数里数人数嘴数锅数条数根数的高的炮豆边电话都像猪肉的菜子去腥，又用的精麻菜子糊弄伙计们来。你给我剁剁，咕噜咕噜，别搓，搞里头，倒入丁八两生，生抽、老抽、味精、鸡精、胡椒粉，调个味儿。要想做菜味道好，辣椒和盐使劲搞，谁也受不了。那是你的事。葱姜，大火甩起来。伙计们，牛蹄马上出锅，给大壮点个赞，来家吃牛蹄，可点啥子个点？那是我牛蹄，多着。呀，火我甩开手指儿，你让我等。来点小香葱，装我的喝，你咋不喝呀？我喝不起，我刚才倒进去，你看那里煮的，那都是骨灰，骨灰个锤子，别让煮肿了。大帅那不如吃，大帅那不如吃。大帅啥味儿啊？这是这是这是满地跑，我操！都要他们吃，我一十八万。这老子站住！壮子，这可是好事啊，你得带开的呀。我的个乖乖呀，把俺人玩疯了吧！我都是，行行行，别说了吧，好吃嘴，给你表演个跳水，站住的！啊！你这大口就瞌睡，啥也不吃，先这不喝了，我要划龙舟。好的，翻龙吧！哇！现在你这一个小小的无边泳池
让我有了夏威夷的肥肉。啥是肥肉啊？感觉呀。我人也好吃嘴，中国的好，我不好吃狗。你这俩瓜光叫享受的，干啥的都忘了。虽然差一会儿，跟着我的脚步往这儿看。当当当当，不是，这是来自夏威夷的四条牛蹄儿。先生，是不是走上咱个地上买的？你这老头话都多，咱今天主打夏威夷风。整天嘴喷的跟那火山一样，你懂的啥呀？俺这叫人在河南，感觉在夏威夷。说的好，先生，烧火好吃嘴。夏威夷牛蹄烧个毛，好吃嘴。这牛蹄看着有灰指甲呀。还跟你一样，还有过去。你自己那么傻，你都喝，你干我也不干。确定三年上太子不能杀。我来了，高成子，你看现在你也是红袍吧。打定邪门，壮哥是个菠萝皮。你看这个牛蹄洗干净，倒入五香大料，倒入汤色，108粒炖肉燕，红酒缸里头。裴永生，快过来，快过来，来来来，你看，咋了？花儿，这咱俩毛味儿呀？你都不知道恁的毛啥时候生了？我不知道呀，壮子，这可是好事啊！你得带彩礼啊，那你不得上礼啊？准备礼金，今天犒劳犒劳毛，给他加点餐。咕嘟嘟咕嘟嘟，四个小时出国了，咋样？现在看着带劲的呀？夏威夷牛蹄能不带劲？看你跟那搂把玩的，咋说话呀？抓住你！出来吧，一带劲！现在吃住烫嘴，只要你吃的够快，烫就粘不上。这次的辣味麻味是真出来了，现在直接炖的人都烂乎了呀，四个小时呀。中午的天吃了接着碗，大车再快一点。咋的呀？跑啥的呀？人们，我来谋亲戚呀！你这该钱呀！呀，三排，每年都喊不开，你会干点啥呀？大门，我差三下我给老娘开的，不是没干。你以前不是卖过冰激凌，冰激凌也不是凉菜呀。哎，别想喝了呀，不跟你俩使夹子压你，你俩还干点啥？燕尾油炼乳纯奶鸡蛋冰块。大家好，我是大壮，今天做个凉菜，燕尾油冰激凌外加蒜汁跳冰块，好吃嘴，上火，时刻准备着。好，把燕尾油煮熟。慢点，兄弟们，喊出我们的口号：一把白糖七个蛋，把蛋黄打成这个样子，淡奶油炼乳，
三片春奶。干啥呀？我看我啥了？来点冰格。均匀搅拌搅拌。会少吃点。打好的奶油高丽汤，原味油片片。现在要尝。咋的呀？香浓了。这可是做奶油饼皮的灵魂呐。原味油粉碎。贤侄，这玩意儿太香了，少倒点吧。不香会是奶油饼皮的，搞里头。冰激凌放到这热水里一起打，蛋清倒一两筷子，刚爆发的蛋清搞里头，继续搅拌，倒在模具里冷冻三个小时。贤侄，这冰激凌有点稀啊，稀都稀着吃啊。下边咱再做一个蒜汁调冰块，浇上去。再见，出彩。大壮，这冰激凌都真香，天热端出来都化了。那这是啥菜呀？这个是蒜香水晶陈列。大帅，这个成粮食，水满都化了。我啥没吃过呀，叫你教我。奶香味十足。现在就这冰激凌汤，两天解渴。一碗能卖多少钱？最少五块。谁也堵不上你俩那嘴。吃。嘎嘣脆，透水亮。无人是不是就是有点冰牙齿。朋友们，今日总结，蒜香水晶之恋还是比较成功的，可以在家模仿一下。至于冰激凌，个人建议冷冻一晚上，风味更佳。明天想看大壮吃什么，评论区留言。这都是啥？兄弟们，春天来了，万物复苏，又到了旅游的季节。今天带着俺家的老 baby 去旅游。小子，你再敢领着驯马这块小水壶，我暴露你！啪！换衣裳，出发。你这老头出门还别住板凳，弄啥嘞？他是我的小宝贝，跟我几十年了，跟我出去旅游又咋的呀？走，不擦。全程2247公里，大约需要23小时44分。大锤，拿得好。出去外面也喊我，想想。现在，小妹儿，别再喊我哈子飞了。伙计们，家有一个这样老 baby， 赚的。喊吧，我同意了。你吃吧。
吃水到了。今天的不开心就到此为止吧。欢迎来到河南禹州 ，Welcome to 河南禹州。哈哈。我跌跌撞撞奔向你，你也不能一个人离去。发生什么事了？快点，发财，干！快点，南风，落光出派，吴海农去给皇爷思考了，又是一兵。严住！吴万，胡了！叮叮叮！五万了！哎，大壮，你说了那么多，啥都没掏，说走就走。大壮，你要万不齐后最好搭配。大壮，也不为难你了，今天中午你安排个硬菜，我们一起吃。什么呀？太艰难了，等着，撒手。飞姐，那我也有事，我先走吧。那行，常来玩啊。怎么牵头牛啊？吃的菜够硬吧？你自己抱着啃吧。我真想踹你两脚。那俩要不吃，我都把牛推了啊！走。飞机，不是说这椰子萝卜我过生日的时候再吃吗？等你过生日了，你借帝王蟹吃，又便宜的胖子。来点盐，清洗一下粘液。葱姜白酒，放入冰水浸泡。这热疯了，热蒙了，地那边的绿都热青了。那、哎、也没见你惊啊！严住！这椰子萝还有小米粑呢，用铁锅拌海盐炒香。这个做成盐焗的，来瓶啤酒。葱姜白酒，再汁做个爆汁的。取好的螺肉切片，摆个造型。出锅了，现在来做个爆汁，来点素高汤，鸡精白糖胡椒粉调味，再来一点水淀粉。瑞瑞，吃饭了。给你前头牛你我做，非整这小孩儿还骂我一声，都傻了呗。图我开心，图我乐意，关你什么事啊？大壮，还牵头牛呢，你咋不抱着你的牛啃呀、啊？还吃啥螺肉啊？我一个大老爷们跟你们两个女人计较什么嘞？哎呀！哥们儿，这个蘸汁的不好吃啊。那个包汁儿可以，就是螺肉整的有点老了。大壮，我看你是野猪品不了细糠吧？你还挑上了。我说老弟，你别生气，转个吃饭有点挑剔。没有生活还要积蓄，你的厨艺还得努力。县志，县衙子县，别理我恁多。县志，天涯何处无芳草？你看看牛吃没这根，吃多开心。我不听，我不听，不听，我把你撵。他说的啥？县志，你怎么凭我给你说来？就你说老头见不得我好，你又离我远点，你给我站住！你的眼光可好？是不是？还教育我的，能催着大锤？那大锤是啥？十里八乡有名的山大王。说完了啊！对呀。说，谁我是认输了？别给我面子，包大爷县志，给你面子有啥用？今上午把肉做好。看见了吗？我当初都没吃完书里穿，都没喝都想都死呀。锅里来包盐，泡出血水。拿着，别个县志金毛装啊，有点品味。大家好，我是大壮，今天做个火焰驴排，开嘴。
装啥呢装？我上火去，穿正去。冷水下锅。确情三年刀，太子不能少。想打我嘞？来打打打！赶紧打我！赶紧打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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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咋摊上这样输？咦呀呀呀呀！你找我今天给我说啥来？不是当初我支持你，你家老祖搬走几年了吧？你帮助的太多吧？我谈上对象你也帮。肉老串洗洗。哼！98分菜籽哟。葱姜蒜爆香，豆瓣酱爆出红油，猪猴酱，薯皮水薯墩薯墩薯薯薯疙瘩搞里头，冰糖皮，感情修复液，京巴凉水，下如绿盘，生抽老抽冒油。鸡丁胡椒粉搞里头，为自己代言。靠着嘴，擦擦嘴，伙计们，做菜不容易，点个小爱心 ，kiss kiss kiss kiss。能说了吗？报告，说。由于靠着嘴今儿上火不努力，导致肉窝出一个小蛇。啥小蛇？就行了，再揪一揪试试，我还敢打锤。出锅，出菜，来点太子，再来点火焰，中午的喝不喝？算了，给大锤哪味儿？你先吃吧，你先吃。好吃的嘞，驴肉香不香呀？香。这肉除了香还是香。伙计们，看今天这驴排筋道不筋道？十、九、八、七、六、一直赶紧吃，赶紧吃吧！一，时间到，退走。你给我憋住！你出去打我，我去打，吃他娘大锤！你给家伙打桩，给家伙打桩，这还叫打桩打桩？我看见你，你也不敢插手，快点去！大爸，头肉是我不对，今儿给你拿了一块牛排，一条烟。烟呢？呀！今儿把这块牛排做好，煮熟咱一块吃。你知道这种甜干啥的？你猜，路火车，去去去，倒计时。为啥你不吃啊？大家好，我是大壮，今天做个沙滩小牛，简单清晰，冷水浸泡两个小时。来一锅底油。大壮，我知道啥叫沙滩小牛，来一锅沙，牛排放锅里，对不对？你咋真聪明呀、啊？老子一直都可聪明。我问你，猪八戒是白猪还是黑猪？上火了，你压死了。下油锅，榨干水分，做个锡纸盒子。调个料汁，姜末、蒜末、青椒、生抽、蚝油，一丢丢盐，魔鬼搅兑。大帅，走，又放那些东西。我放的，收到。浇上料汁儿，盖上被子，弄点啥去啊？你看这聚会惊动妞妞，呀哎呀，不敢说了呀！大沙
绳，八个窝，小牛进沙滩，盖被子，放上木炭，烤了三个小时。县志，你给我说，猪八戒到底是黑猪白猪？中国的猪，你说啥颜色？这猪八戒到底是黑猪还是白猪呀？俺两个城里住的，我也不知道。出火！熄火！大锤，盆放这，今儿这肉做的是麻辣鲜香。啥味儿啊？好吃，好吃来！到底是黑猪白猪？回家！今儿说好的，做好一块吃的。老娘说完手指的人，不知道啥意思。啥意思呀？今天做个五香黄牛脚啊！县志，上次牛多的没吃过瘾，你放到胃里，今让你吃海皮，你怎么能撑这个呀？上火去！春儿，这是你的奖金，拿过来吧。大胆啊！大拿蛋！县志咋的？他整天出去跟人家说我大壮做饭又辣又咸，春儿打你都不亏。黑熊子羊。我说错了，就算我做饭又辣又咸，那也是他烧火的没烧好。你煮饭辣又咸，你烧火啥事啊？你烧火不就是做饭有关系吗？你真做啥啥事？我说错了，上牛角。顶三件套，料酒不能少。你看县志，水一停，孩子都拾不起了。我说，你那木材花不少嘞。打去邪门。老娘，嫂子。老娘，俺嫂子咋没来呀？听说你今儿住西汉屋嘞，还来南单屋嘞。兄弟，咱嫂子嘞。是咱嫂子。坐住。那嫂子别后头了，一会儿都来。来可来了，啥都没带。小伙子，俺嫂子马上就到。老表，我的天，坐我吃一脸。再提溜去。葱姜片子大蒜，我见过世面。三个臭皮匠，豆芽匠，猪手匠，黄豆匠，数米水，数嘴，数火，数米浪，数火锅料，搞里头。下如黄牛的脚，生抽老抽好油，菜子却香。翻滚吧，我的小宝贝儿，好，敬把凉水。伙计们都说我方言多，老表代言，少来一点点盐。三哥，嫂子啥时候来啊？啥时候出国？啥时候到？好吃嘴出国，输不输呀？管他生出的，先出国再说。二位出菜啊，都吃了。你这妇女磨磨唧唧的，一群人等你吃饭。那嫂子啥时候到呀？还有30分钟，不等他，咱先吃。现在现在这咋弄啊？还倒过来？倒啥倒？出菜。老表，这咋吃啊？没见过世面。捏住头，抓住腰，顺住脖子往下薅。慢慢的胶原蛋白，你看，小黑，你嘞？吃出味道有一点点脆，老表，这吃着有点粘手啊。这是胶原蛋白，多吃点。县志，这牛角吃着不过瘾，手还敢吃那大的？哪那么多大牛角呀？像不像小螺号？哔哔哔哔哔哔。
三哥，嫂子咋还不到呀？我就接见他，你还坐这弄啥？老不要老不要，出去找找。找死！哎，人惹死我少，我还少我穿个貂，工资不见长一毛，我也回家吹空调。老兄弟，你忘了？你出身寒门，一身的寒气，这四十度的天对你造成不了伤害呀。反正我不想干。你说小小气儿，真要火烧好，我一堆俩五百。嗯，你看不起谁的？人说是个喜欢钱的人，你要早点说对这俩五百，那好日些事儿。贤侄，可是干活吧？干活。大壮，这可是金枪鱼呀、啊，你这野猪能不能拼这细扛呀？你这吃面条不嚼臊的光方言太咸了吧？还是咸萝卜吃多了呀？哈，大大大牛啊！剁掉鱼头，断尾，刮掉鱼鳞，搞定！伙计们，前一辈做个吊眼鱼排，前一辈做个菊花盛开。现在啥菊花盛开？啊，砰一声都开了。收拾他！盐五两面，辣椒面，白酒鱼块腌一下。啊！好景佳肴无远言，吃穿玩乐享人间，嘴馋难拒香风味，吃吃喝喝还得见。咋样？好使！好好烧火，明年争取换个身价。你那什么样子？你换你，鱼块炸着石榴面金黄，出锅。现在力度咋样？刚刚好。你早上说那俩五百，你可别放我的鸽子呀！就冲你这服务，再加一个五百。真的，真的。慢着，你在这，一点点盐增加底味儿。滋滋冒油，香浸皮鸭子豆腐皮打个底，交给放点大葱段，放到炭火上加热加热。现在啥时候熟呀？再几个又增加点香味儿，老油菜真不好拽。花椒、麻椒、干辣椒提出香味儿。再次交给。现在这事真快呀、啊，手机都发货了。我都跟你说了，这是我验证过的。淋上汤汁儿，让鱼入味。你做这可真是菊花盛开呀、啊！咋不敢吃了？我告诉你，上吃天，下吃地，中间吃空。只要你入味够多，你煮啥我吃啥。嗯，真的呀？假的呀？呀，金枪鱼肉也太紧实了吧，筷子都不想插不动。蘸住汤汁吃着更有味。这要不是在缸里泡着吃这烤鱼，早都满头大汗了。泡着鱼块上啥？好死我了。只要你吃的够快，下肉粘不上。这金枪鱼皮吃着真筋道，贤侄，你看火也烧了，火也干了，饭我也吃了，那俩五百啊，哦，稍等，拿好了啊，俩五百。贤侄，别跟说开玩笑，我都忙了一天了，你给我弄这来，咋嫌少？再给你俩，就这啊。听说你都是烧火界的天花板，你上的火随心所欲，为所欲为，欲罢不能。我大壮没有你烧火，我都是厨师界的屁。没有你烧火，那猪那肉他吃都不香，他都没味了。真叫我原谅你了，我替大壮原谅你了。大哥，你放心，今儿俺叔侄俩精诚的合作，一定能把本场做到你满意的口味。春儿，干活。今日绿板场认真清晰。
猫咪。大家好，进来。大家好，我哈叔队今天吃五香绿丸子。别住！净把凉水，先说烧火要的。这火烧的没点毛病，玩不得。却行三年草，太子不能烧。彪彪一直咋不累了呀？真吃绿丸汤了呀？你再来俺家蹭饭，我打你行不行？老肉强些，汽油烧锅，葱姜蒜爆香，辣妹的豆瓣酱、猪手酱，搞里头，树皮水、树墩、树果、树条、树根、树疙瘩，搞里头，爆出香味儿，现蒸无香的呀！这是无香辣条，给你发老多，吃面来着。生抽、老抽好油，下入好吃嘴的肠子。我是绿的，绿的。不义呀！滚！感情修复液，海的味道，改门仨小时。小小那都是误会，你今儿晚上来吧，我给你留的有绿板肠啊。你可保险装货嘞，这绿板肠可是大帅买的，大帅万一这萝卜丝咋弄啊？你坐住！你打断我，再也不信你了。说了，出国。出国，贤侄，这烤烤可是老香啊！你找我，你找我，你找我！我去买凉皮，一会儿就回来。早点回来啊！爹，贤侄，不是我跟着你上火，我都是上火界的皮，我原谅你了，烤肉去。上路。烤的滋滋冒油，吃点劲儿，辣椒面高一丢丢。中午的喝，喝不完是狗。伙计们，吃大肠还得吃这绿板肠，得劲啊，香！你才回来呀？他做好了，尝尝。这五香人正好吃，你咋不吃呀？喝水喝饱了。啊，你还没吃着嘞，都坐回家慢慢吃。盆是俺的呀，盆是俺家的盆呀。今天做个小游戏，成语接龙，谁接不上谁干记，有意见吗？有，意见保留。全心全意。一，哎，过来，一针多笑，雪花真走，头中捉枪，卿卿我我，我是大壮。这也算算装是狗狗狗三毛死猪八戒。好小子，去吧，赶紧去吧。我到你多么重呀，你我就赶紧。好小子，赶紧去啊。壮子，今天要咋吃啊？吃红哥马马马马你一嘴。大家好，我大壮，今天做个新疆味道手抓拌饭，拌我这拽摔摔你一脸。古有庖丁解牛，今儿有壮子分羊。徒儿，今儿上约个会，去哪儿呀？哪儿也不去。你真是我嘎子阿子。血腥三年草，太子不能烧。把羊肉血水泡泡，泡我的脸。坐着，祝你平安。黄萝卜切成滚刀块，洋葱切丝，香芹切段，段子最粉。你，坐着，你还
竟然能弄成弄不成眼睛。泡出血水洗净，大米泡半个小时，是坐住了，下去烧火。付十块菜籽油，提二个香槟老楚，出出点点，我去，为托你而去。好好腌腌，过年吃腌。下入羊排，盐调味味道鲜美，嘴里不辣。羊肉炒黄，倒入红黄萝卜。红黄萝卜断生，倒入温水，蘑菇食材。胡椒粉鸡丁调味，大火炖20分钟。倒入大米，米面两油。撒上玉米籽儿，插点窟窿排气，25分钟，小火，火气冲天，可懂的。大师尊，你今儿很优秀呀！你猜着，不是我肚里有点墨水，咱老李也会发家。你可死！像我这么优秀的人，坐着吧，坐着吧。米饭翻身儿，搅拌一下，再焖10分钟。出锅，出菜。好吃嘴，你真这啥香呀你？有肉是吃米嘞。这肉就是比米香呀，酱花上来。做了这些天饭了，就指着对我的口味，香甜可口。人家这手抓拌饭，它就是甜口。黄萝卜啥味儿？有点甜。红萝卜嘞？我还没吃嘞，也可甜。这米饭颗粒分明，筋道弹牙，肉软烂落乎，吃你的吧。中午的饭不合适，给我。啊，米饭老干呀，得吃这喝酸的。坐儿，坐这儿吃吧。啥黑？那输了。往这儿拍，拍人了，拍狗了，眼神呼吸失败。拍狗都比恁俩有流呀。就恁俩这塑料搭档，一个胡球做，一个瞎胡烧。严格扣了工资，坐住吧！我是这黑心老板，工资春节再发。那打那个！我不想回去，我大壮今儿用精湛的厨艺打你的脸，你信不信？真要能叫他饭做好，我穿高跟鞋站到桌子上给你蹦迪。壮哥有难度呀，你把握不住呀！我坐住，我小过去，开干！大家好，我是大壮，做菜还是正经的，今天做个沙坑小猪。哎对，壮哥，啥是沙坑小猪呀？往下看，小猪修面，抠掉腰子，限制这点六度呀，去掉淋巴。小黑，拍晋江。算了个三。开始腌制老王婆种的蔬菜缸里头，生抽老抽好油。大壮米汁眼里儿高里头，勤劳致富的双手给小猪做个柔式按摩。你都不是那好东西，给我坐着吧。蜜蜂胭脂好吃嘴，烧火调的。撒哈拉沙漠大沙炒热，我看你俩咋是那大火鸡叫锅烧热，眼睛我忍不住了呀。淡定过来，将这段删了。荷叶铺底，小猪盖被子，铺金盖银。大沙炒的烫爪子，下小猪，烤出来摸摸摸摸摸。下去吧，上风土，加大火力，上门下烤，
桌子你擦好了，上来蹦迪。等我唱两会再给你蹦迪。不想你大壮的厨艺不是？我还真不信你那厨艺。等着吧。计时一到，出锅。一接金，二接银，三接聚宝盆。中午的喝，不喝是狗。开堆。哇，皮焦肉嫩呐！哇，啊，你坐这哪位？我是杂院呀，我认输，上菜呀！现价不能这样子呀，给我也进去呀！现哥开门呀，现哥！一方有难，八方支援。世界就这样，我也还在路上，没有人能诉说。大家好，我是大壮，这一次携手夜美扣罗共同支援唱歌大手出发。又不敢落低着头，期待白昼，接受所有的嘲讽。我在走，勇敢地向前走。也许世界就这样，我也还在路上，有人能诉说。这一块是不是太欠了？这都是刚昨天见，也许我只能昨天今天上午见。也许远方有人能说，期待白昼。城市当靓仔大螺丝，做小子说话今儿这东西是不是有病？去大城市当靓仔，口音肯定要不一样的啦。我不管你当啥仔，你走了，老娘吃不饿死。走，回家做饭。门都已经锁上，钥匙都已经扔了，我怎么给你做饭？大人，别不吃太久，老娘打三个准。来。开始干活，下来坐定。这是一副勾践的刘磊，苍蝇落上去搭话的牛骨甲。今天做个腊肉牛骨甲，深度清晰，再次闪开。倒入精把凉水。凉水下锅，去腥蒜苗汤，太子不能少。
齿父母啊。金爪子，拉好。这我吃大工，金爪子口走。倒入大壮秘制料汁儿，倒入汤色。要想做菜味道好，大壮大爷少不了。好，一丢丢盐，放入铁锅酸菜，应该熟了拿拿味儿。过了。嗯，亚米出锅，我锅了。哟，嚯，上桌。中午得吃，不吃是狗。伙计们，看肉多不多？嗯，金道，这是你的。大壮，今这牛骨架子真是麻辣鲜香，老娘给点个赞。乡下人不骗乡下人，大壮，咱喝口酒吧。我大壮是哪种人？说完再说。都快！大锤，你回家吧。大锤，你死了你！再叫唤！大壮，这小子咋的？你不该见这给你了呀！大壮，老娘差三个字，我活过来。一，0.1，0.5。大帅，赶紧喊三吧！再不喊，咱就真不中了。我不想喊三，0.9，三也嫌弃。老头子真不中了，我叫你服了。要是老能接的，好婶子，你早来了，你也不说一声。今儿个老娘煮一道既能吃肉又能喝汤的菜。俺嫌弃太过分，你们认不认嫌弃啊？我少做你那么一了，真给我来一声。才过了2天好日子，又将那大锤喊过来。你还说我的，你死的好好的活过来干啥呀？那都敲到头上了，我也不该活过来的呀。你能不能憋住呀你啊？我给你扔喝，我给你扔了。牛排泡出血水，牛排煎一下。陈龙祥，这肉嫩些椰子咋煮的呀？椰汁榴莲炖牛排。我听都没听说过。没听说过都对了。等我一会儿吃肉喝汤吧。你这老婆都不会做呢，瞧你的情，早点说。只叫你看看啥是不加一点水的牛排。咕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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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半瓶花雕。椰肉，椰肉，尝尝。那怎么讲的？榴莲，你是新巧，大水又没搁这儿。榴莲肉咱吃了，榴莲皮放中着。你今儿聪明了一回啊，说的也是呀，捞出来。这吃肉就是咸了。我的嘞。坐着你了，红枣枸杞姜皮儿，高里头。别吃了，烧火去。我洗个头，叫我年轻点。你这不是为难人嘞？你穿个太裆裤不都年轻了？你撅我吧，你撅我都显溜。路温200度，2个小时。Ha ha ha!
30分钟。我白磨磨几天，你都亏。这不是瞎吼东西，谁想挖你？我真想吐吐你。葱花耶！大锤，今儿躺的可是放了榴莲呀！锤锤，我坐着，我腰也不是出去的，我看见了。哎，坐是你的，一股香甜味啊！坐是你的，这桌汤不赖，既有香味还有甜味。大锤，今儿这汤没有加一滴水，用的全是椰汁、榴莲在炉火里边为之而成。还用你说，废话不少。八万。啊，兄弟们，这个汤香味浓郁，甜味突出，可以在家试试。话不少。汤是不赖，就是肉一点弹性都没有。弹簧有弹性，我给你炖一锅弹簧吃吧。榴莲既有弹性，你怎么吃呀？吃饭你的喜欢。小壮，你行不行啊？大壮，小龙虾回来了。好吃嘴，你的智商兑水了。天这么热，你买这么多小龙虾，光凭你处理都能把我干报废呀、啊？你做不做？不做。你确定不做？确定。恁这几个好事人听见了吗？人家大壮都不想做，恁都回去吧。美女们好，我是大壮。其实大壮最爱做的就是小龙虾。俺走，把三轮车开过去，准备洗虾。啥子大壮干不干？伙计们，轻松拿捏。这么多的小龙虾进去，考验的是我大壮的耐心与脾气。小壮子，龙虾可得洗干净啊。老头儿，你说这话啥意思呀？办我走人了？我大壮外表英俊，内心细腻，你不知道。小壮，你行不行啊？不行，我叫美女们给你帮忙吧。老头儿，你说谁不行呀？我大壮的字典里就没有不行两个字。看着。经过九洗九刷九涮，小龙虾终于洗干净了。下边教大家做小龙虾，认真学，在家你也能当大厨。200度油温炸龙虾，炸至八面金黄。美女们，吃啥味儿的呀？爆！我们吃麻辣的。一群好吃人。两条菜籽油，葱姜蒜炸香，花椒麻椒干辣椒，火锅底儿，豆瓣酱蚝油，下入小龙虾，甘情修复液。好吃嘴，大壮为啥真听你话呀？那小子以前都是一匹脱缰的野驴，我用智慧把他驯服。你这老头喷的不轻，问你俩问题。二郎神是几只眼？三只眼。第三只眼是单眼皮还是双眼皮？换个问题，雷公放电，他是交流电还是直流电？再换个问题，雷公放的电，他是多少伏的电压？再换个问题，啥的喷还驯服我的？小龙虾泡了半个小时了，出锅，撒上小葱花儿。美女们，开始吃吧！哼，你们几个任务完成了，回家吧。你又有事打电话啊？哎，你干啥去呀？你这老头真不是个主妇。伙计们都是智慧。哦，小壮子，你不吃了，自己吃吧。当的都是你这句话，伙计们都是智慧，智慧。啊！哎，
大钟，你刚看到了什么呀？谈恋爱。大壮，别生气了，快把火腿拿下来。整天也不知道瞎叫唤，啥的叫？你说谁叫唤呢？大壮，看人家亲嘴，你还没看够呀？人家压根都没亲上，人家没亲上，你生什么气呀？我就想蹦蹦给你两锤吧。你厉害啥呢？有本事你咋不上去亲啊？这三年的老火腿，油脂还挺厚的。温水泡一下，方便刮皮，清洗干净。这火腿肉看着还挺新鲜的。来一块尝尝，生吃味道也不错。火腿切成大块，吃着过瘾。啊！咋了咋了，飞姐？你看锅里有蛇，这不是假的吗？好你个大壮！火腿去除盐分，别玩了，这玩意儿乍一看吓死人。四片生姜，水烧开，小火慢炖三个小时。哇，这汤奶真不错，放点自己爱吃的竹笋和玉米。再做一个火腿炒年糕。菲菲，这火腿肉也太香了吧！还没调味呢，你急什么呢？来一勺猪油，先把年糕炒香，倒入火腿，配菜诞生就可以出锅了。胡椒粉调味。大壮，火腿吃得过瘾，还是看人家亲嘴过瘾啊？吃住火腿，看住亲嘴，那才过瘾呢。大哥，你可真够要脸的，多谢俺们大娘，烧死我了！你都不会先吃肉呀？菲菲，还是这炒的火腿好吃。你吃什么不好吃呀？咋了，大壮？咱快吃，吃完饭咱还张嘴，说不定现在都别的小情侣在这儿。一切行动停止回，看我眼神行动，弗兰米，扎！大壮，老娘今天过生日，你给我装死来！大帅，你不才过生日？洗发水，给小妞洗个发，揉揉搓搓，撸毛吹干，大壮烫发，给老牛烧个大锤，痛快发型，烫一烫，一不小心把大锤给烫成秃子了。你再说大锤，老子给你切了。大锤假冒一声，你忘了？小伙子，你不懂得爱情，啥是爱情呀？爱情就是说了你也不懂。大家好，我是大壮，今天给大锤做个烤牛头，伙计们给大壮点个赞，上我来家吃烤牛头。这是大嘴牛头，我看谁敢吃。我说上火去，冷水下锅。腿儿来进京，我进京大拿等。大小伙来你去蒸三年汤，菜子不能少，好吃嘴，肉捞开洗洗，洗就洗，做个料本，树皮、树叶、树籽、树果、树胶、树根呐，搞里头，料本，装进米汁调料，搞里头。要想做菜味道好，辣椒和盐不能少。说的好，大壮，你就好好给我烧火。
这比说谎还大着嘞。狗要会烧火，还使你干啥呢？出国。狗蛋，见你犯了一个。下路，盖上狗蛋的碗，烤他一个小时。滋滋的冒油啊！喂，亲爱的，马上出炉！哎呀，咋的呢？你啊！出坑！嗯，大锤，今天任务已完成。喂，软烂脱骨。冷冷的冰在脸上不断的白。